唐医生，你等一下。今天根本就不是什么纪念日吧？对不起，他们不是故意要骗你的，都是为了帮我。你别生气了，听我把话说完行吗？可我不想听。你为什么连个解释的机会都不肯给我？我就是这样的人，现在你已经了解过了。还有，我们分手吧。你再说一遍。你已经听清楚了。哎，老安，怎么回事？难道没有和好？不行，我得看看。哎，米芬，感情是两个人的事情，虽说是朋友，但是也还是不要干涉他们太多，还是给他们留一点个人空间吧。你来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如果是关系简单的，那就免了。我是你小姑姑，关心一下你不行啊？我怕你酒不够喝，给你带了点。我知道你心情不好，所以来陪你喝喝酒，聊聊天。不聊天，喝喝酒，总行了吧？一醉解千愁。不就是分手吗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来，再干一个。喝呀！你和简单为什么分手啊？韩医生，不都说酒后吐真言吗？怎么他喝了，倒成了闷葫芦了？算了，问他也是白问，还是去看看简单吧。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大圣，多伤身体啊！哎，嗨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大圣，简单。好啦，我先送你回去吧，好吗？
心。我怎么走到这儿了？韩胜现在应该已经睡了吧？哎，我刚看到消息，没让你久等吧？你快扶他回去吧。慢点。哎，这个。简单，简单，你可算回来了，我们正要找你去吃烧烤呢。呀，这表情是不想吃，那咱们就吃火锅，要不就吃炸鸡。哎，新开了一家螺蛳粉，特别好吃，加浓特臭。走吧，我觉得行，走走。来来来，尝尝这个羊肉串。烤鱿鱼味道也不错。来来来，简单。这个大虾味道也挺好的，是吧？我觉得也是。我跟你说，鱼豆腐啊，他们家烤这个鱼豆腐特别好吃。对对对，你看这个烤肠。对，土豆片儿，哎呀，真不错呀。嘿嘿嘿。哎呀，这个洋葱也太辣了，虚的人眼泪都要出来了。哎呀，就是啊，老板，你们下次能不能不要放这么多辣椒啊？你看看，真的是。来，咱吃个小馒头舔一舔，快尝尝。两口，喝点水，好吃不？看看给我们简单熏的，真的是，哎呀。老韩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要去秀川市参加数学竞赛的集训，这段时间可能都不在。你要走，那你跟简单怎么办？社长印章我放在抽屉里了，我走了之后，游泳池就交给你了。我送送你。不用了。简单，你怎么才接电话？老韩啊，要去参加数学竞赛集训，现在应该是刚上车。喂，简单，喂。看来论坛上的爆料是真的，他被韩医生甩了。我当初就不看好他们这一对儿，对谁也是意料之中的事儿。
散播谣言犯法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是啊，不知道能不能别瞎说话，什么毛病啊？霍祖阳真是讨厌，什么事儿他都爆料，烦死了。你们先吃吧，我先走了。唉，打包给他带回去吧。简单，你现在马上来一趟咖啡馆，有重要的事情，跟陆一鸣有关。好，我马上来。你打开听一下。韩延胜的病变得更加严重了，可能再也治不好了。我感到前所未有的迷茫和无助，或许我应该放弃，对他说不爱他，和他分手。这是我的声音没错，但是被剪辑过了。难怪韩延胜这么生气。虽然剪辑的痕迹不明显，但还是用专业的软件可以辨别出来这不是原录音。我尝试过修复，但还是没能成功，原本的录音找不回来了。没关系，我电脑里有原版。就先用它加上它，再剪辑它，就这样，然后再这样，对。简单，这道题太简单了，我演算给你看啊。今天韩医生的状态很好，积极配合，我有信心，一定可以帮他攻克心理障碍。韩医生今天没有下水参加考试，他的状态不是很好，他好像对自己失去了信心。看到他这样，我很心疼，我想帮他，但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。我刚刚做了一个噩梦，在梦里，韩医生的病情变得更加严重了，可能再也治不好了。他失去了信心，开始自暴自弃。幸好醒来之后，发现只是个梦。我有点动摇了，不知道逼着他面对过往的阴影，到底对还是不对。昨天推荐韩延胜看了一部电影，叫《心灵捕手》，里面的男主是一名创伤后应激障碍患者，他自幼被舍弃，饱受虐待，导致他的内心极度自负又自卑。他害怕被女友抛弃，对他说不爱他，跟他分手。最后，他在教授的帮助下，终于走出了心理阴影，去找回女友，开始了新的人生。我原本想通过这部电影鼓励韩延胜，但是他却没有看，情绪很消极。我不知道到底怎么样才能帮助他，我感到前所未有的迷茫和无助。或许我应该放弃现在的治疗办法，让韩延胜顺其自然。其实我一点儿也不介意他以后能不能游泳，只要他能开心就足够了。就算录音是被剪辑过的，那又怎样呢？我的病还是治不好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cannot be connected for the moment. Please redial later.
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 ，sorry。世子啊，他还是一直不接我电话，我不知道他有没有看到邮件，你能不能帮我问一问？说不定他现在不方便接电话呢，要不我帮你发个微信。老韩，简单给你发的邮件你看了吗？我以为他听完录音就不会不理我了。你先别泄气啊，要不你等老韩回来之后再当面说，有什么话当面也好说清楚啊。算了。他这么着身体会不会吃不消啊？去，让他好好发泄一下吧。简单，你怎么还没醒啊？头疼。头疼？我看看。体温不高，应该不是发烧。你呀，就是最近运动过度，身体太疲惫了。起来吃饭吧。没胃口。我打电话告诉韩延生。哎，你别告诉他。你就别管了，我就不信他不理你。什么事儿？简单生病了，也不好好吃饭，你要和他说说话吗？他怎么样不说话告诉我，我还有事，先挂了。喂，韩延生。喂，你好，我要点餐。简单，那个猴子昨天跟我说游泳社的事情太多了，他忙不过来，我先去帮他一下啊。你在家好好休息啊。哎，喂，您抽中了南山餐厅的霸王皮蛋瘦肉粥1份，已由外卖员送出，请查收。我没有参与抽奖。只要曾经来过我们餐厅消费，就会自动参与抽奖的。谢谢。又不是太天真的等家，即使青春是人写的诗，把你用真想表达。真想这一朵春夏的花，
他也曾问过自己呀。热烈的那个爱，就是他。在天上的他，美丽的那个他，有你就回答。爱情究竟有多少种分法？或许没有解答。这一朵牵热的花，有用吗？他也曾问过自己呀。放热烈的那个爱，是他。好吃吧？太咸了，今天的饭。行，下次换一个。好了，所有人先去准备下午的训练，先去换衣服吧。好。而且这种饭真的很好吃。怎么就不见了呢？病情变得更加严重了，可能再也治不好了。我感觉到前所未有的迷茫和无助。或许我应该放弃，对他说不爱他，和他分手。病情变得更加严重了，可能再也治不好了。我感觉到前所未有的迷茫和无助。或许我应该放弃，对他说不爱他，和他分手。我的录音笔，原来在你这儿，我还以为不见了呢。病情变得更加严重了，可能再也治不好了。我感觉到前所未有的迷茫。这里面的话是你说的？是啊。我知道了。原来你是这样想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好端端的干嘛生这么大气啊？该不会是没听全误会了吧？韩少，我想跟你聊聊录音的事。哎，不是，
我就知道你是关心我的。请不要再跟着我。韩医生，好，现在开始上课。准备动作，来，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。老韩，简单来了。游泳社规定，训练时间闲杂人等不得出入。猴子，请他出去。可简单不一样啊，他不遵守游泳社规则，连你一起罚。继续训练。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。简单。你跟老韩怎么回事啊？我还想知道他怎么回事呢，一直躲着我，连个说话的机会都不给我。哎，老韩他就那样，他做的决定啊，谁劝都没用。不过我觉得你也不用着急，正所谓3个臭皮匠顶个诸葛亮，我把大家都叫过来，一起给你想想办法。简单，你再好好想一想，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老韩突然变成现在这样的？就那天他听完录音以后就很生气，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没有听全录音，我想跟他解释，但他根本就不肯讲。什么录音啊？就是记录他病情的录音，那录音笔还在这儿呢。这个坏了。坏了？那还能修好吗？我试试吧，不过需要点时间。那现在可怎么办呀？我想跟他解释，但他根本就不给我机会。我最讨厌这种2个人吵架，一个要解释，一个不肯听的情节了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玩这种古早偶像剧情节？依我看，就用最简单粗暴的方式，让韩医生跟简单解释。我有办法，世子、元三，我们这就把老韩给绑过来。这不太好吧？这不够简单粗暴吗？这也太简单粗暴了吧！亏你想得出来。那你倒是说办法呀！我想到一个办法。李蒙医生，您是一直研究 PTSD 的专家，依据您的判断，我治愈的几率有多大呢？好的，谢谢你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喂，老韩，元森要给米芬准备相恋214天纪念日的惊喜，想找你帮个忙，快去游泳社。我知道了。哎，好。猴子，你们人呢？
我们马上就到，你等一下啊。简单，老韩就在里边了，你进去吧。你赶紧，简单，趁这个机会好好跟他聊一聊。快去吧，加油！从你的报告来看呢，情况不是很乐观。创伤后应激障碍想要治愈，必须要靠自身的意志力。首先呢，你要克服的就是心理障碍，就是得放下自己，否则在进行脱敏治疗期间，可能会引发焦虑、暴躁，甚至是抑郁症。极端情况下，可能会产生自残或者是轻生。